第三架花车进场啦！哇，远远啊，竟然听到现场嘅欢呼声啦！咁啊，就系佢哋啦，属于香港迪士尼乐园嘅花车。花车名称系香港迪士尼乐园，让新春更快乐。Hong Kong Disneyland giving you a happiness Chinese New Year。花车金碧辉煌，花团锦簇啊，双灯结彩，充满中国新春嘅传统气息。哇，一大班迪士尼嘅朋友将欢乐气氛咧带到嚟尖沙咀呢度，我相信大人小朋友见到佢哋个个都笑到坚牙唔坚眼啊！哇，见到 Mickey、Minnie、Debbie、Shelly May 同埋新朋友 Cookie， 着晒贺年新装同大家拜年。另外都见到有 Donald 啦、Goofy 啦、Daisy 啦、Pluto 啦同埋 Stella Lou。都有我们的朋友派上利是，开开心心啊，祝大家喜上加喜，新春满分啊。哇，现场有利是派啊， Janice， 我和你都好想去攞返份啦。看攞到的观众都笑得非常之开心啊，有他们出场啦，现场欢乐的气氛简直是特别 high 啦。所以在这里祝大家和这么可爱的迪士尼朋友一样，日日笑口常开，人见人爱。